不喝了。你都已经三天没吃饭了，这样下去身体怎么受得了啊？你去求父亲放你出来吧。求他？我就算饿死，渴死我也不会求他。真是搞不懂你们。他们这边不让他吃的紧，我就给你藏了个包子，你先垫一垫。你自己吃吧，看你都瘦了。 好有心灵了啊！那我给你放着，你什么时候想吃了再吃。哎，真是搞不懂你们父子一个比一个倔。其实我想了很久，你说，照你这么说，那个店小二，他是青龙寨的人，然后那个蒙面神秘人，那他应该就是梅府的人。你觉得会是谁呢？那个人。 在被你发现之后，他就逃走了，然后搜查队的人就去搜，什么也没搜着。反正他就是梅府的内鬼，没跑了。如果你在的话，肯定就能够调查出来了。但是我跟爹说了，让他放你出来调查，可是……那个老头子就是不想让我立功，而且这点苦算什么？小意思啊！我可以豁出去，我去。 求父亲，我给他跪下了，他不答应放你出来，我绝不去。我不许你去求他。好，答应我。我答应，哎，答应你还不行吗？我还是得想办法，让老爷放梅三少出来。 郡主啊，您快起来吧！我不起来，事情不出来，我就不起来。老爷，郡主回去了没有？小的已经劝过了，可郡主就是不听，非要跪到您同意放三少爷为止。郡主啊，自小娇生惯养，吃不了什么苦，再跪一会儿就应该自己回去了。 这郡主啊，真是不达目的誓不罢休。老爷，他这是在逼您就范呢。人家毕竟是郡主，他要真出点什么事儿，我如何跟九王爷交代啊？老爷，老爷，郡主还跪着吗？还跪着呢。跪了一天一夜，去把事情放出来吧，告诉郡主啊，下不为例。是。 郡主啊，能这么对事情，我这心里头有点高兴。啊，高兴！哎，起来。世清，你出来了。啊，慢点啊！我不是不让你去找他吗？我没事，父亲让你出来就好。我都说了，你为什么不听呢？你凶我干嘛呀？
不说一句感谢的话就算了，你还对我大吼大叫，枉费我一片好心被狗吃。你还指我。现在好了，你把我从山贼那儿救出来，我把你从牢里救出来，咱们两个扯平了。你干嘛？你要不想腿废掉的话，就别动。有那么严重吗？我自己来。不疼啊，忍着点。真是不懂你，明明心里比谁都善良，却总让别人以为你难以亲近。啊，不过总算是把你给救出来了。关了几天牢房，人都变憔悴了。怎么样，好点了吗？马爷，这里就让我来吧。你照顾好他。哦，好。